谢谢收看白宫意见，我是张景义。那么今天呢，当地时间的周二本来会是特朗普的夫人梅拉尼亚呢在确诊之后首度露脸，但是呢，根据白宫官方的说法，因为她持续咳嗽，突然取消，引发外界对她身体状况的关注。那么因为呢，按照梅拉尼亚此前公开的文字她说她自己呢已经检测阴性，那这对特朗普的选情会有什么影响呢？梅拉尼亚最后一次公开露脸是在9月29号，她陪同特朗普前往总统辩论时。那么在2天之后呢，就被宣布确诊。因为梅拉尼亚呢没有陪同特朗普入院，所以有超过20几天的时间她都没有公开露面过。她只有在10月14号呢，透过白宫的官网突然发了一篇文章，谈她个人确诊的经历，并且自曝她儿子巴伦也曾经确诊。那么在这篇文章当中呢，他说明了他确诊之后身体疼痛、咳嗽与头痛，并且异常疲惫的症状。但文章的最后呢，他说他已经检测阴性。在文章公布快1周之后呢，他原先安排要露面陪同特朗普去宾州造势，但是在稍早前呢，他的发言人说，梅拉尼亚因为持续咳嗽，出于谨慎呢，他取消了行程。而接下来呢，梅拉尼亚是安排在周4陪同特朗普去第2场也是最后一场总统辩论，但目前去不去得了仍然不明哦。根据 CNN 的报道呢，消息人士称梅拉尼亚持续咳嗽的症状是真的。那么接下来也还没有计划在其他的造势活动上露面，那这对特朗普的选情会有什么影响吗？尽管美国法律没有特别规定第一夫人的职责，但是按照惯例，他们扮演着柔和白宫形象的角色，包括强化家庭价值、支持女性权利、推广教育等等哦。那么一般认为呢，这对吸引女性选民是有帮助的。所以在2党大会上，除了正副总统候选人，总统候选人的妻子也必定有压轴演说，它的重要性不言而喻。这也是特朗普希望带上梅拉尼亚一同造势的原因。目前几乎所有的民调都指出呢，特朗普在妇女选票上，特别是郊区白人女性支持率上不如拜登。也难怪呢，在上周特朗普这样说 So can I ask you to do me a favor? Suburban women, will you please like me? Remember? Please. 为何是郊区女性呢？因为美国幅员广大，半数美国的人口是住在郊区的，对，住城市的呢就只有30%左右。而郊区人口呢又以白人居多，其中郊区白人男性是压倒性的支持特朗普。民调指出这些男性呢对于他的支持率是达到了57%，对拜登就只有41%。但是郊区白人女性却是有54%支持拜登，特朗普就只有45%。因此多一点郊区白人女性的支持，就多一分胜算。但偏偏呢，多数的报道都说越来越多的女性选民呢开始背离特朗普，所以他才想方设法要带着夫人一起拉票。说回梅拉尼亚，万一她的状况恶化，而且呢被媒体给爆出来，那么对于特朗普疫情处理恐怕会再扣分，这影响恐怕不小。但是更有可能的是，从白宫医疗团队在短短几天内就让特朗普恢复，加上特朗普众多心腹们都已经迅速康复的状况看来，梅拉尼亚露脸也是早晚的事。那么最后呢，我已经收到不少白宫意见的观众的提问了，欢迎大家继续在评论区提出对美国特别是大选的问题，我将会特别做节目回复，也不要忘记订阅哦。谢谢，平安。